各位，我现在在国父纪念馆，里面还正在放国歌呢。好，那我们出发吧。应该要怎么转？我特别把我幸运法师都带来了，希望可以。已经可以看到金钟奖的入场口了。我们是广播金钟，所以我们没有红毯。我们，租的。实况乌龟，乌龟，请问我可以拍它吗？哇！我告诉你们，乌龟走路很快啊！乌龟走路很快。哇，它走路好快，各位。哎，你想看镜头吗？你是不是觉得你看到长得跟你很像的生物？哇，好酷啊！哇，好酷啊！各位，比金钟奖还酷啊！对不起。请问能摸它吗？还是不要？那我摸喽。哇，各位，你们有摸过活的乌龟吗？而且这么大只。喜欢它吗？他喜欢白色。我们说不定这是被选中会摘金的乌龟，就跟那个章鱼哥的概念一样。是这样子吗？希望啊。我刚觉得不要，我们要摘金。他们来了，防疫分流，那个入围者跟观礼嘉宾从不同的地方入场。各位好，我们现在在侧拍哦，现在在记录。这是我们牛湾团，天啊，大家今天穿的这么帅，这么美，我实在是。那位 TY 就是跟我在魔兽的艾泽拉斯之声里面评审奖的那一位男性，我们也只有一位了。小姐好。大家好，那你自己介绍好不好？我为什么要介绍？因为大家好，我是诗颖。我们大家都很庸俗的问代表作之类的。我的代表作是《咒术回战》的丁崎野蔷薇。啊，可恶！小心我扶除你！哎呦，啊，值了，今天。你不要跑，这是 live。嗨。都跑走了。好，各位，我们杂鱼要进场了。杂鱼班底，杂鱼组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已经进场到金钟奖的现场了。后面就是我们的大家长，然后还有我们的团队们。好，现在看不太出来逆光，给大家看一下现场。
又要全球连线网络同步直播了第5届广播金钟奖颁奖典礼。各位，现在即将要到在30秒过后，38秒以后呢，那个直播要回到现场了。可是有人抽烟的抽烟，然后上厕所上厕所，喝水的喝水。所以呢，这个现场就是各式各样的人在各式各样的位置。对，我相信要准时开始还真是不容易，辛苦主持人了。你们回来啦！欢迎回来！他们说终于你们回来了，很有趣。我刚80秒的时候我就说，剩80秒，这场子有1/3的人不在，我看回不来。怎么办？现在是中场休息时间，今天是中场休息时间，然后等一下开场以后是一个表演，再来就是广播剧奖的颁奖了。我们等一下会不会又可以大声尖叫？聊天的时候会不会可以777呢？下一个是广播剧。有请广播剧奖跟单元节目奖的入围者准备好你们的得奖感言喽。请你们有这么写吗？请要得奖的人不要去尿尿。只要你在广播待得够久，运气再好一点点，奇迹是有可能会发生的。我要奇迹！在座的一起来见证奇迹的时刻哦。入围的有广播剧奖入围的有广播剧奖入围的有 Listen 看得见的广播剧，国立教育广播电台。恭喜！广播剧，空中故事馆，正声广播股份有限公司，台中广播电台。怎么办？我们超沉默的。原谅我要拍这个画面。大英奶帕王，台湾竞赛马街，财团法人中央广播电台。假日听电影，正声广播股份有限公司，高雄广播电台。这紧张是正常的。燕燕曾文熙广播电台股份有限公司。好颁奖啊！广播剧奖得奖是。今天2个奖项都要麻烦偶像接奖，然后我还要负责念这个。得奖的是空中故事馆。这是他第1次上台，所以有点紧张。好笑咖！我们共同打造了空中故事馆24小时，非常谢谢评审喜欢我们这个用勇气打造的作品。我是第14次上台领奖，虽然这个奖是属于我们电台的，不过希望是第1次上台，我把时间给上，跟你一起分享荣耀。大家好，谢谢。最后，宋楚瑜先生曾在2019年的政见发表会说过：“魔兽世界非常好玩。”在这边，我想要正式回应宋先生：“魔兽世界真的超级好玩。”为了联盟 ，Loktaoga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颁发的是音效奖。那我就开奖喽。
他们超秒，他们超秒。非常感谢他，然后谢谢靠背牛湾娱乐的那个靠背讲脏话，他的所有想法，他行动力。这里是巧巧，我要来做90秒感言大挑战。好，10秒开始。缘分很奇妙，我正式成为配音员的第一支广告就是晴天信使发给我的，而台湾暴雪在2018年让上执行的《艾泽拉斯之声》，则开启了我与牛湾娱乐的缘分。在牛湾做的游戏五高站、广播剧，之前最后的问题，这一次的24小时侦探，以及 Ubisoft 的 R6系列里面，都给了我很多的舞台。很谢谢你们，也很荣幸现在能够和你们走在一起。虽然我觉得我都跟在实况的时候说是我们的伙伴，我们的团队，但其实我觉得我自己相较来说并不是一个这么有分量的人物，真的是很高兴是你们愿意让我跟你们走在一起。然后其他要谢谢的就是一路支持我的观众，路上大大小小的贵人，还有我的家人，虽然很不支持不乐意，还是给了我1年的时间尝试做配音员。即使到现在依然是磕磕碰碰的，但我还是很高兴自己在这里。当天汉阳台长说了一句话，请容我改变一下。他说：幸福不是一切，人生还有责任。我认为身为声音工作者，除了珍惜这一份工作的幸福机会以外，我们还要承担责任。我相信因为我们的努力，世界会变得更加的生动美好。我是与生者王巧巧，用语言和声音将文字的温度传达到你们心里的声音工作者。谢谢此时此刻听着我的声音与我同在的你们。超时了吗？超时2分钟，真难。谢谢大家。然后我在剪片的时候觉得自己尖叫真的超吵的，我已经调到最低了，对不起各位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这正是我最耗费心神、旷日巨石的一支影片。希望未来之路大家都可以顺顺利利，一直走在一起。为什么关不掉？